中国对美方上述举动坚决反对，予以强烈谴责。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，这是国际社会公认的基本事实，也是国际关系基本准则。美方所谓与台湾关系法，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中方从一开始就坚决反对。在台湾问题上，美方应该遵守的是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而不是美方单方面搞的什么与台湾关系法。中国人民捍卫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坚定不移，我们绝不允许任何人、任何势力阻挡中国统一进程，利用台湾问题干涉中国内政。任何损害中国核心利益的行径，都将遭到中方坚决回击，也不可能得逞。台湾问题始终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、最敏感的核心问题。一个中国原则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，也是双方建立和发展外交关系的前提。我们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停止任何提升美台关系、加强与台军事联系的言行。我们奉劝蓬佩奥之流认清历史潮流，停止操弄涉台议题，停止倒行逆施，不要在错误和危险的道路上越走越远，否则必将遭到历史严厉的惩罚。经双方协商，中国政府同意世卫组织国际专家组于1月14日来华，同中方科学家和医学专家就新冠病毒溯源科学合作进行交流。随着疫情形势不断变化，人类对病毒认知不断加深，以及更多早期病例的发现，溯源极可能涉及多国多地。世卫组织将视需要对其他国家和地区进行类似的考察。中方愿继续同世卫组织及国际专家就此开展密切合作，为全球新冠病毒溯源作出贡献。这个人在宗教问题上一贯对中国抱有偏见，多次利用涉疆问题对中国污蔑抹黑，与一些反华政客和学者一道捏造了所谓新疆大规模拘禁、强迫劳动、强制绝育等一个又一个的谎言。我们奉劝布朗巴克之流多花点精力管好美国自己的事情，停止借人权、宗教等问题污蔑抹黑中国，干涉中国内政，以免沦为国际社会的笑柄。中方期待通过此访落实好习近平主席同四国领导人达成的重要共识，以抗疫和发展为主线，深化共建一带一路和人类命运共同体建设，保持本地区合作发展的良好势头，推动中国同四国、中国同东盟关系在重要时间节点迈上新的高度。中方将同东盟国家一道，为捍卫多边主义、推进自由贸易、
维护地区稳定做出更大的贡献。中方对有关国家混淆是非、颠倒黑白、粗暴干涉香港事务和中国内政，表示强烈谴责和坚决反对。中国政府治理香港的依据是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》和《香港特区基本法》，不是《中英联合声明》。任何国家无权借《中英联合声明》干预香港事务。香港特区有关部门依法打击违法犯罪行为，维护法治、公平和正义，捍卫国家主权安全，天经地义，无可置疑，不容抹黑。包括司法个案和特区选举在内的香港事务，纯属中国内政，任何外国政府、组织和个人都无权干预。有关国家应该正视香港已经回归中国的现实，恪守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摒弃双重标准，切实尊重中国主权，尊重香港法治，立即停止以任何形式干预香港事务，干涉中国内政。